强敌登场，史上首次高达被降为打击。机动战士高达 Seed Freedom 剧场版设定先行解说。机体型号 NOGM4F 豹鳄是由新兴国家 Foundation 王国装备的一款新型机动战士，而这个 Foundation 王国是在第二次 Plant 和地球联合的战争结束以后，从地球联合三大理事国之一的欧亚联盟独立出来的一个小国。为了阻止 Foundation 王国脱欧选择独立，欧亚联盟向其发起了战争。但是 Foundation 王国已经得到了 Plant 的支援，特别是现任的国防委员长扎夫特激进派哈利扎格纳斯与 Foundation 王国的关系十分密切，在军事层面提供了不少援助，这就使得 Foundation 王国有足够的军力来应对欧亚联盟的进攻。于是欧亚联盟进攻受挫，使战争陷入了僵持的状态。在确定短时间内难以取得进展的情况下，不得不选择休战，暂时进入停战的状态。所以可以确定Foundation 王国装备的新型机豹鳄是基于扎夫特提供的技术支援开发而来，甚至还包含了从未使用过的尖端技术。这其中最突出的是 Foundation 王国的新型机使用上了名为 FT 的装甲，全称为 Femto Technology Armor。该型装甲最大特点，那就是当被光束攻击时，就会产生薄薄一层紫色光幕来化解光束的攻击，从而实现对光束的攻击伤害无效化。防御作用与拂晓高达使用的八指镜装甲一样，但是结构和相关的原理不同。八指镜装甲在结构上共分成了两层，分别是接收层和反射层。除了化解光束攻击伤害之外，还能够在自身探测设备的辅助下，可以将射来的光束精确反弹到对方身上。而 FT 装甲则使用了费米领域的技术，也就是100万分之1纳米制成的制造技术，这就使得FT 装甲在发挥防御光束的性能上水平很高，不像战舰使用的基层装甲那样，通过排热较为缓慢的方式来降低光束武器的伤害，防御性能受使用面积大小影响。而且也不像 PS 装甲需要消耗电能来发挥防御作用，基本上 FT 装甲在发挥防御作用上属于是半永久性装备，综合性能可以说是完全超越了 PS 装甲。不过 FT 装甲也没有无敌到免疫所有武器的攻击，防御上限可能要比拂晓高达的八指镜装甲低，应该不足以抵挡超高能光束武器的攻击，而且零距离的光束攻击也能有效破防，比如命运高达掌中枪光束炮就能突破 FT 装甲的防御。而在面对实弹装备的攻击时，防护性能则要比 PS 装甲逊色一些，所以可以利用这一个特性，使用实体和光束结合的近战武器进行针对性的攻击，这样就能迅速击破 FT 装甲的机体。当然，由电热粒子形成光束的光束剑与进行远距离攻击的光束不同，直接用光束剑攻击也能有效击破 FT 装甲的防御。倘若需要具备在远距离的有效攻击手段，可以选择使用发射实弹的磁轨炮等装备，但是并不容易击中 Foundation 王国的新型机。虽然动力类型至今仍未明确，但从所有新型机的机体名字末尾都带着 A 来看，很有可能使用的是核引擎。毕竟扎夫特在核能作为机载动力上属于是强项，能够给予 Foundation 相应的技术支援，使得豹鳄在内的机型可以发挥出跟命运高达一样强劲的机动性能，甚至命运高达高速机动时产生的残影效果 ，Foundation 王国的新型机同样也具备。虽然豹鳄这一机型上没有使用上光轮推进翼来为机体提供加速性能，但从多场战斗的表现来看，机动速度并不会比 CE73年时期的命运高达低多少。另一方面，在武装配置上，豹鳄这一款机型上使用的与常规装备没有多少区别，分别是 OWC-M121F 型高能光束步枪、近战武器 OWC-QZ200 型对 MS 重斩刀和安装在左边手臂位置的 OTS-M26 型抗光束盾牌，其中重斩刀的破坏力极大，装备 PS 装甲的机体都能一下子劈开。还有一个极具特色的光束披风，既可以用来防御，也能拿来攻击使用。虽然在豹鳄在对 MS 的作战当中战斗力很强，但是总体火力输出较为单薄，为此分别配备了2款无人机型来伴随豹鳄进行协同作战。而这2款无人机型分别是基于金恩和迪恩的基础上改造而来，可以看到头部监视器和驾驶舱位置发生了较大的变化。在经过改造之后，机体的智能化水平很高，可以做到无需干预自主航行，在接收到作战指令后就会迅速相应执行，能够应对复杂多变的战场环境。而且此类技术并没有多大门槛，
最早在有人驾驶飞机的时代就已经实践，一经改造，很快就能投入实战使用。而控制方式目前不详，有可能为了应对中子干扰器的影响，使用了龙骑兵系统。这里可以明确的地方是，豹鳄头上的监视器会射出类似红外的照准光线，通过这个照准光线来引导无人机体向目标进行攻击，而且在攻击时机的选择上都恰到好处，有可能使用了 AI 技术进行辅助，其在战斗上的配合表现可以说是天衣无缝。然后就是豹鳄这一型机体一共制造了4架，每一架机体的配色都不相同，并且按宝石名字相应赋予了机体的代号。其中橙色机体为1号机，取为石榴石，由利德拉德特拉多尔负责驾驶；2号机体绿色机体取为翡翠，由格里芬阿尔巴莱斯特负责驾驶；而3号机的粉色机体取为尖晶石，由刘慎强负责驾驶。剩下的4号蓝色机体代号为蓝宝石，由丹尼尔哈珀负责驾驶。然后这4个人就成为了 Foundation 王国禁卫师团的骨干力量，并且还由这4个人组成了黑骑士小队，来作为女王的亲卫队，承担守卫国家元首的职责。同时，黑骑士小队设了1名直属领导，而这个人就是修拉塞尔彭坦。除了黑骑士小队队长这一职务之外，他还兼任 Foundation 王国政府职务国防大臣一职，而他的上司也就是政府首脑，就是奥费拉姆塔奥首相。他与负责行政处的国务秘书官英格丽特特拉朵尔都是奥费拉姆塔奥的内阁成员。基本上从这里能看出，这个脱欧后独立出来的 Foundation 王国很有英伦3岛联合王国的风范。虽然修拉塞尔彭坦有国防大臣这一职务，但更多的身份还是黑骑士小队队长，所以也为他准备了专用机体，而这个机体就是型号为 NOGM-1A1 的毁灭。该型机体的基本性能与豹鳄一样，主要差别的地方在于武装配置。作为近战特化的机型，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机体腰部佩戴了3把 OWCM-5A2 型光束剑，其中2把光束剑可通过剑柄组合成1把武器使用。另外，在脚部位置也安装了OWC-2800F 型光束角刀，作用与阿斯兰驾驶过的圣盾高达上的角刀一样，都是在脚尖输出光束刃，方便机体使用踢腿动作进行接近战。而主武器则是右手携带的 VIGE-3M 型 Dissipator 近距离反装甲剑，虽然属于实体武器，但刀身带有热能效果，破坏力应该不会弱于光束剑，能够对包括装备 PS 装甲在内的机体造成伤害。而左手携带的是 OTSE-3M 型 Svirok 实体盾牌，盾牌一侧带有钩爪，并在钩爪尾部连有绳索进行操控。另外，毁灭在机体胸口位置装备了 VIGM-70C 型近程短针发射系统，能够在一瞬间爆发出大量的钢针射向对方，其攻击产生的冲击力极强，能够冲破 PS 装甲的防御上限，造成破防。剩下的装备就是前面提到的光束披风，装备上披风后，能进一步提升机体在攻防两端的能力。其余的诸如动力装置和机体装甲等，均与豹鳄机体一样没有区别，而区别比较大的机型则是型号为 NOGM-2D1E 型的加楼罗。该型机体防护上同样使用的也是 FT 装甲，对光束攻击拥有十分优秀的防御能力，据称还能将射来的光束转化成能量供机体使用，但这一性能是否存在，目前还没有得到确认。动力上不详，但机体名字末尾也带有字母 A， 预计与豹鳄和毁灭这2款机型一样，很有可能都采用了核能作为动力，但在推进器上多了一个类似强袭自由高达的光轮推进翼装置。当机体进行高机动时，就会展现出红色机翼的光芒，背后的8组龙骑兵光束炮台也会进行释放，从多个方向上对敌展开攻击。内置的武装除了光束炮用于射击之外，还有光束刃从2侧输出对敌攻击，其他的武装还有一把手持的光束步枪。该枪在外形上与豹鳄使用的差别不大，威力和射速等各方面性能应该没有差别。枪上都带有瞄准器，能支持机体进行精确射击。机体腰间还配备了2把近战用的光束刀，与以往同类型的近战装备有所不同。这2把比较纤细的光束刀跟豹鳄的重斩刀一样，都是实体装备，在刀刃位置输出光束，所以在刀身做了结构强化和抗光束处理了以后，就可以在接近战时发挥挡格等技战能力。不过加楼罗在接近战方面的能力并不特别突出，一般主要依靠龙骑兵进行攻击输出，尽可能避免接近战。剩下的武装是在胸口位置，内置了类似强袭自由高达的副列位向能量炮，展开露出炮口就能直接发射。加楼罗装备的可能有经过改进，但在攻击威力上应该相差不大。值得一提的是，
头部和肩膀位置共有6处近防机炮的输出口，但没有看到在战斗当中使用过，是否存在和具体数量目前仍不得而知。还有就是头部监视器，能看到与前面的2款机型存在不同，应该是适配了自身的武装，使用了不一样的电子设备配置。其他的就是2个手臂位置有突出的钩爪结构，可以在接近战时发挥攻击作用。手臂位置上的宝石状这个部分应该是光盾发生器，同样具体是否存在和型号目前仍不得而知。最后是加楼罗还配有3艘无人小型支援战舰，也就是型号为 AMO01 的 Ziggurat， 主要作用是为加楼罗提供火力支援。整个舰体上布满了导弹发射装置和光束炮，而光束炮能够进行拐弯攻击，有可能使用了类似近段高达那样通过幻象粒子形成立场实现光束进行取射，这样无人支援战舰就可以部署在较为隐秘的区域对敌进行火力打击。然后3艘支援战舰需要有人专门负责操作，为此加楼罗在驾驶舱位置增加了1名成员，采用复式布局，其中前方位置为机动战士驾驶员，由 Foundation 王国首相奥费拉姆塔奥承担，而后方座位则为支援战舰操作员，由行政处秘书官英格丽特·特拉多尔承担。当2人在划分好各自的战斗职责后，就可以发挥出加楼罗与支援战舰的战斗力，可以做到令对手毫无任何喘息的机会。可见加楼罗这1型机体战斗力是十分的强大，而且更加重要的是，算上黑骑士小队的驾驶员在内，他们还具备一种读心的能力，这就使得纵然自身有再高的驾驶水平，也会无从下手，难以进行对抗。即使强如已经封神的基拉，在面对他们时，一度也陷入了从未遇到过的绝境。